龙啸，英雄大会上你编造的谎话，是谁人指使？你说不说，不说我便一脚把你踹下去，看你这群孩子认不认你这个便宜爹。龙啸，你是龙前辈的后人，我们并不想逼你。我不认他，我不认他。按理说，这禽兽便是死伤百回也不冤枉。可他却是龙前辈唯一的后人。咱们先去书库，找出地图，寻找出路吧。程灵，你以后可需要加倍努力，好好将龙伯伯的机关之术发扬光大。嗯。前辈，你回来了。 我们先走吧。那是长明山剑仙后人，还有在分舵劫走张成岭的家伙。该死！这些家伙怎会齐齐出现在龙渊谷？得赶快向西王传讯。 慢一点，那老妖怪在念叨什么呢？我要听听。别听了，我们到附近散散步吧。嗯，温叔，走了。哎，我还没听够呢。师傅，温叔，咱到底去哪儿啊？一香姐姐也不知道去哪儿了，不过那丫头倒是聪明得很，应该不用咱们操心。君山这么一闹。 五狐盟固然是一蹶不振，那些江湖好汉也都是灰头土脸的，应该有些乐子可瞧了。你穿的太少了，着凉了。你师父这身子骨，可真是个美人灯，风一吹就破了。阿轩，等事情都了了，咱们找一个四季如春、暖和一点的地方养老吧。